大家好，天气冻啊，咁啊，大家要多啲好好保重身体啦。又系我哋佛教三字经嘅时间，今日系第几解啊？第六解。咁我哋咧将前五解嘅解咗嘅三字经咧就重温，即系读一次先，有啲印象，然后就继续落。咁啊，就系今次系第一次嚟听佛教三字经嘅，请举手。咁大家，你系第一个吓。咁啊，欢迎你吓。咁啊，其他同学咧已经一路听紧落嚟啦，知道发生咩事噶啦。咁我哋咧就系讲佛教嘅三字经。儒家有三字经，我就系参考儒家嘅三字经，就将佢改为佛教嘅三字经，用咗五年几嘅这个三字经用咗系七年几嘅时间。咁咧就系觉得成熟了，可以公开发表、公开演讲了。咁样呢，今日出了一本，这个是香港佛教的月刊，是第751期，即是六十几年，它是月刊，一年十二个月，即是六十几年的了，这个刊物。咁我里面呢，大家影印了给大家呢，就是今日的其中一部分的教材。在第22页就有这个广告，就将这个今次是第二次刊登，这个是发表佛教三字经的原文。那我们每次发表一些，每次发表一些。那里面呢也都加插了我们香港佛学研究所的花言画师的画作，就作为配图。那第日呢，我就会根据个内容呢，将配图呢摆在里面那里，就独立出版一本佛教三字经。咁我哋首先今日重温，就係上嗰几堂、上嗰五堂呢所讲嘅佛教三字经，让大家读一次。今日第一次嚟嘅同学呢，你好有福分，华玉讲堂呢功德无量，福报无穷，将佢摆上咗 YouTube 嗰度呢。咁你只要打这个佛教三字经呢，就由初解、二解、三解、四解、五解全部都有晒，咁自己慢慢再听返。今日是顺住次序第六解。其实佛教三字经就是全方位的系统佛学，是一个简易的基础佛学入门。儒家三字经就是国学儒家的入门。传统的儒家三字经呢，就是经史子集，其实即是四库全书的入门口诀。而我创作的佛教三字经呢，将它转化为佛教的三藏，即是经、律、论。佛经、首戒律和一些论书就为之三藏的入门口诀。好啦，咁呢就今次这个重温呢，就让大家呢就是一起诵读一次佛教三字经。咁呢个呢，是读完一次呢就是当重温咗㗎啦。至于听解释呢，就自己上 YouTube 嗰度慢慢去温习啦。咁呢我哋重温一次啦，使到我哋有个连贯性。我哋读嘅时候呢，就是明本性分第一，阿拉伯数字唔读㗎啦。咁就一路黄色嘅字啦，就继续读落去。一起开始，身之初。释佛祖。勤修学分第二，
勤修学分第二，这个标题要读，一起读一次，勤修学分第二。修悲智，知何科。法布化，自苦恼。若贪真，懂情色。若喜怒，学四经，七譬如，法花经。此六论，入六论。好，咁咧就上次咧就系讲到呢个花严宗嘅金狮子章，
就讲到呢个系花严宗嘅思想。咁我哋总共讲六本论书系咪？咁咧就系讲到嚟花严宗噶啦。咁咧就今日咧就系第六解。咁咧正话嗰啲就重温咧，就让大家读一次佛教三字经，系咪一读就明啊？啊，一听就识，一教就会，一问就唔记得，正常噶。即系你哋都系空中大师，听完之后就空晒噶啦。咁咧而家咧听多几次啦就得噶啦。好嚟，我哋咧上次咧就讲到呢个花严宗，今日就讲天台宗。首先简单讲两句先，喺呢一个咧印度佛教系冇天台宗，亦都冇花严宗。印度佛教有花严经。就冇花严宗，天台宗就系隋朝嘅时候智者大师阿智毅，佢系根据阿龙树嘅宗论，即系根据空中嘅入路，将佢发展到一个顶点，发展到一个尽头，我哋就叫做空中入路嘅尽头。用中国法学嘅专有名词咧，就系呢个中国大乘。圆教，圆是圆满个圆，圆是圆形个圆，即是说由空中的入路呢迈向一个顶峰高峰，再加上这个妙法莲花经的方便法门的精神，智者大师就开创了三体圆融、五时八教的整套的判教理论，成为空中入路的一代宗师，成为中国佛学原教的大乘佛教思想。这个一条入路，上一堂讲的入路就是花严宗。印度呢就有花严经，而在这个唐朝的时候法藏严首，即是教武则天那位大法师，他就建立了这个花严宗，根据花严经的精神呢，就建立了法界观。这个是一套的很完整的、很系统化、很精密化的佛学思想。他和智者大师一样，又建立了一套判教论，成为这个有宗入路的顶峰。那就这个将这个花严经的精神融入了在里面，认为将它系统化、精密化，成为这个理论的高峰，叫做大乘圆教，有宗的入路。简单地说，在传统佛教来说，将它分空宗和有宗。空是空了什么？上一堂大家答过的了，空是空了什么？是啦，烦恼，记住，空不是解虚无主义，空是空了我们的执着，空了我们的烦恼。有是有价值，成佛当然是有啦，现在有这回事啦。成佛呢，有它那个圆满的法身，有它圆满的法界，圆满的佛土，将这个法界，将佛土，将法身的内容开展精思细密，将它呢开出一个花严世界海出来，这个就是将个圆满的价值、理想的世界将它长长细细展现出来，这个就叫做有尊入路的尽头。再综合一次，佛教有空中入路，有中入路，空中入路的顶峰变成圆教，空中的圆教就是天台宗，有宗的入路的圆教就是花严宗。空同有在重点处理问题上面，不是一个互相排斥，不是互相矛盾的关系，而是大家处理的重点呢有所不同。我们有时讲嘢是会讲不同的重点、不同的观点的，讲不同的重点、不同的观点，不代表两者之间是你排斥我，我排斥你，
读唔通嘅人咧就先至会咁谂嘢，读得通就唔会啦。空中咧就空咗烦恼去，由100分就去到0分，由100分嘅烦恼去到0分嘅烦恼，呢、这个叫做烦恼解脱观。空中嘅定义系指烦恼解脱观，有中嘅定义系价值实现论。所以千祈唔好话佛教系虚无主义，系你自己读唔通，同埋咧系井底之蛙，只系识得一知半解，而唔知道咧花严中嘅内容咧丰富到不得了，就系将嗰个理想嘅价值世界、圆满嘅佛土、圆满嘅法界、圆满嘅法身展露无遗。这个、呢一个咧，呢、这个系有中嘅入路，系有咩咧？有价值，即系价值实现论。有乜嘢？有价值，有价值实现论。人活着就为咗自己存在嘅意义、存在嘅价值去奋斗。所以两条入路咧，都系走向尽头，各自都发展咗判教嘅系统、判教嘅理论。判咧就是、判断个判。因为佛教传到嚟中国之后咧，各宗各门各派都嚟到中国，有小乘，有大乘，有空宗，又有宗，就系咧系百家争鸣。即系最初嘅时候咧，每个法师研读自己所熟悉嘅佛经，就开出各宗各门各派，大概讲有八大宗派。而我的建构咧，即系十大系统，详细讲系有16个宗派喺历史舞台嗰度咧，系承先启后，继往开来地发展。咁而我哋中国近呢100-200年咧，系积弱咗咧，就系唔单止系佛教啊，整个国家都衰弱。佛教嘅寺院、佛学嘅系统系凋零嘅，所以在过往嚟讲咧，就系咧系。凋零的佛教是靠居士去弘扬佛法，到现在呢10-20年来，20-30年来开始重视这个是佛法，而且物质条件、经济条件丰富了，就可以培育很多硕士、博士的真人，很多法师现在都是有学问了。在过往来说，我在新亚研究所的年代呢，全部都是大学的教授或者是资深的居士出来弘扬佛法，我讲的是80年代甚至90年代。所以我在1985年毕业的时候，那时是很少人才的，那时我已经开始出来弘扬佛法，再有些还未出世，又或者刚刚立住尿片，我就开始讲佛法了。请问你出了世未啊？咁多奇妙精英啦，都唔会呃我嘅，都出咗世噶啦吓。好，嗱，今日咧判教，香港一样，现代一样，系咪每个道场有唔同嘅宗，有唔同嘅信仰，有唔同嘅仪式，有唔同嘅派别，有唔同嘅仪轨，有唔同嘅重点嘅内容？觉唔觉得系啊？香港系咁，西藏系咁，大陆系咁，台湾系咁。外国是这样，大家各自都是根据自己的师父所传的，是跟着来学习，是不是很正常啊？所以互相你不知道我说什么，我不知道你说什么，是很正常的。能够知道各宗各门各派呢，是少之又少的。我是读书读回来的，所以我读书呢就没有心结的，我各宗各门各派都读，同埋是研习了30年。30年磨一剑，所以在我的心胸里面，各宗各门各派都有独特的意义和价值，亦都有着承先启后、继往开来的关系。所以各宗各门各派在我们佛教三字经里面，是被我融入了、融合了在里面，同埋可以给到一个很好的专业意见。我多年来读佛学里面的心得，就是讲怎样进入这个经律论，怎样先读四经，
怎樣讀六論，六本論書不是隨意選的，就是選這個空中入門的《波耶波羅蜜多心經》，跟住然後選這個中論，是這個空中的代表的論書，跟住又選就是有中的呢，就選唯識中的代表作《唯識三十眾》，那個就是講真空妙有，那這個是有中的入路。跟住呢就是真常正有呢，又是有中的講真常心的，就是這個如來藏系統。那就選一個大乘起信論，這些全部都是經過精心的挑選，同埋呢係揀出最具代表性、最喺歷史上面有影響力，到今時今日都係好有影響力，同埋理論呢係好精思細密同埋好完整嘅。咁所以呢啲呢靠自己摸索呢，我諗就讀五十年都可以差唔多啦，大約知道啲嘅。仲係要知道係好全面先得喎。如果你淨係一宗一門一派混嘴裏面唔出嚟嘅話呢，你就只係喺滄海一粟裏面呢，在其中一個祠堂裏面就出不到來，是都有可能的。所以這樣鋪天蓋地能夠呢重點地概論地明白各宗各門各派呢，一點都是不容易的，真是得來不易。你們覺得呢？好易啫，聽我講就好易了。所以咧，慳咗你三十年嘅時間最少，起碼讓你知道咧，你讀邊一宗、邊一門、邊一派都冇所謂嘅。對我嚟講，我唔會話規定你一定要話邊派好啲、邊派冇咁好、邊派啱、邊派錯。呢啲係不成熟、呢啲係幼稚嘅講法。每個人嘅因緣都唔同，你中意念佛咪念佛咯，咪呢個念佛法門咯，由朝到晚坐喺度念阿彌陀佛都係得噶。臨終嘅時候記緊咧，一心不亂。咁最後咪去阿彌陀佛淨土，呢、這個又係得噶，冇問題嘅。你中意咧係知識分子啊，中意哲學啊，中意啲論證啊咁樣，你咪學下呢一個唯識宗啊，學下因明邏輯學咯。同呢個西方嘅邏輯咧就係接軌嘅。呢啲精思細密到咧，你個腦咧要好分析性、好邏輯性又得嘅，真係冇所謂。睇下你自己係咩人咯，睇下你嘅因緣係咩因緣咯，睇下你自己喜歡咯。所以今日咧，上一堂咧，我哋讲咗呢个系有中入路花严中嘅价值实现论，介绍咗呢个就系金狮子章，系作为呢个花严中嘅思想入门、大乘圆教嘅入门。今日系介绍空中入路天台中嘅圆教，介绍空中嘅圆教，即系天台中系智者大师佢所创办嘅。他所創立的智者大師是創立人，而一本就道論的書，因為天台宗就是精深博大，到最後有個弟子讚言就寫了一本就是心要，他的全名叫做始宗心要。我們讀了這個沒有？心入六論讀了沒有？一起讀入六論。这个就是那个三字经，佛教三字经，现在开始解了。心要论的全名就叫做始宗心要，是一本论书的名字来的。这个就是讲这个天台宗怎样开始进入，怎样就开始这个终结，怎样来怎样去，它的来龙去脉就叫始宗。心要就是心，就是中心思想，要就是撮要，就是它的核心思想。就将天台宗的学说，它里面的三谛圆融的学说，三种真谛圆融，所以心要论知始宗云天台三谛融，三谛圆融咁解，融咧就是三谛圆融。好啦，跟住逐个逐个解啦。心要论，心要论就是始宗心要的论书，它总结了空中入路的缘起思想。是天台宗大师叫做湛然，
咁佢就將天台宗嘅思想咧，就係好有系統咁樣去介紹。因為實在咧，天台宗嘅思想真係精深博大嘅，好難明嘅，亦都係。咁有入門嘅書咧，先了解到佢真正想講乜嘢。呢本係一本最精簡嘅入門嘅書籍。所以好多時咧，讀天台宗咧，想知道天台宗整個系統調分理清點樣係開始，然後點樣終結咧，就先讀呢個《始宗心要》呢本論書。咁佢裏面將天台宗嘅原教嘅學書咧，就係咧係有系統地精簡扼要地介紹出嚟。知始宗咧，就由開始到到終結，佢嘅心要即係核心嘅要門，所以簡單咧就叫做始宗心要。呢、这個佢個心要裏面咧，就裏面就講到空假宗三體啊，建立咗空假宗三體。由空假宗呢三觀咧，觀呢三觀三體呢三項實在存在嘅真理，三個真實存在嘅真理觀空同埋假同埋宗呢三個真理。跟住觀咗呢個真理咧，就可以破無明、破塵沙、破見思嗱三種嘅迷惑，即係。有三觀就破三惑，咁就能夠體證到智慧啦，能夠證到智慧，證到一切智、道種智同埋一切種智呢三種智，最終可以有成就一個結果咧，就係可以成就到波野解脫同埋發生三德，德係解美好嘅品質，有三種美好嘅品質，有三好三種美好嘅性質，簡單講。三观破三惑就正三智就是成三德，一间我慢慢呢再精简解释，咁样睇落去系咪已经觉得好有系统啊？啲名咧闻所未闻，听所未听，啲名词多到不得了，系咪啊？所以咧，三观破三惑正三智成三德就呢个意思。三種的智觀就作為一個因，我們懂得智觀，我懂得要觀，觀什麼？觀這個作為一個起點，作為一個因，然後最後的結果就成就到有因有果，就成就到三種圓滿的德性，三種圓滿的美好的性質，就是三德。那我們呢，如果具體講咧，再重複一次咧，就係空觀咧，就係破除呢個見思惑。見思咧，就係我哋睇個世界見啊。中文同佛教呢度嗰個有少少用法唔同。如果我話你有見地，呢個係讚賞嘅説話，亦或係貶斥嘅説話。正常一般中文呢個係讚賞嘅。聽住佛教講話，你呢個係你個見，就係、是、貶斥嘅説話，就係、是、話你係側埋一邊。見咧一定係從一個觀點、一個角度。見咧就加個偏字嘅，佛教講見係意思係你係一個偏見，從一個觀點、一個角度睇個世界。所以見咧即係觀到一個觀點、一個角度，係你自己想出嚟嘅見思惑。基於你的偏見，基於自己的妄想的 思考而造成的迷惑，造成迷惑。惑字是由哪兩個字組成的？由或者的惑和那個心思意念結合的，即是說 many many possibility， 也許或者可能很多個心意，很多個意思，即是有很多可能性，即是不確定。什麼叫迷惑呢？即是站在十字路口，你很多不確定。站在十字路口知不知道什麼意思？你可以向前又得，向後又得，向左又得，向右又得。從自由上來說是很自由的，但從人生方向上來說就叫做惑，就叫做迷失，就不知道去哪裡。講粗淺少少咧，就我哋現代人中意講嘅叫做選擇困難症，好似有啊，但係唔識揀噶嘛，會真係會唔識揀噶嘛，
我哋次过去餐厅时揸住个餐牌未啊？一个发牛豆都唔知食乜嘢，唔系冇嘢食喎。你真系都唔识拣，有选择困难症，或咧就系太多嘅可能性，太多嘅不确定，所以令到你咧好迷惑。空观咧就空咗你嘅执着，空咗你嘅偏见，空咗你嘅迷惑，识睇未？所以空观咧就系冇特定嘅观点、特定嘅执着、特定嘅角度，咁就可以破除见思惑。破除见思惑，既然破除特定嘅执着、特定嘅角度，譬如一讲到政治，一讲到颜色，你站喺某一种颜色，你会唔会睇到另一种颜色嘅世界观啊？睇唔到啦。当破除咗之后就睇到啦，所以就叫一切智。识听未？你又明白黄色点谂，又明白蓝色点谂，又明白咧冇色点样谂，系咪啊？破除咗呢种嘅见思。嗰種偏見嘅思考嘅嗰種嘅迷惑，然後你就可以睇正一切字所有嘅可能性，一切啊！其實個世界擺面前嘅，不過我哋睇嘢特登係淨係睇左邊，或者淨係睇右邊，或者淨係睇黃色，或者淨係睇藍色，同唔同意啊？你支持烏克蘭咧？你聽啲新聞咧，就有烏克蘭點樣反攻俄國，哇！點樣打勝仗啊？點解俄兵咧就而家兵敗如山倒？你就會專係接收啲資訊。其他嗰啲就啊，但佢打輸仗嗰啲就唔啱聽啦，就唔睇啦。調翻轉，你支持呢個俄羅斯嘅話咧，你就日日話俄羅斯炸到呢個烏克蘭咧，就呢個兵敗如山倒啊，頹垣敗駕，哇，好犀利啊咁樣啊。跟住咧就係、是、又睇唔到俄羅斯有佢嗰個嘅不足啊，實力嘅不夠啊，諸如此類咁樣。人一定係咁噶喎啊！當你話嚇、啊、我都冇理新聞嘅啊，你咧就係、是、反而咧就唔落入。俄羅斯又唔落入呢個烏克蘭，反而你咧就係人哋講乜你就聽乜，你又冇乜覺得冇乜嘢嘅咁樣嚇。咁你呢個叫一切智，識聽啦嗬。而家我分析嗰個因果關係俾你聽咧嚇，點解係咁樣？人哋用啲字眼咧，唔係隨意用嘅。咁所以就成就波嘢得，波嘢就係無分別啊嘛，無分別就唔係偏見啊嘛。波嘢無分別嘅意思咧，就即係唔會有。特定的立场不会先有立场再看个世界。大家平时听开我讲佛学未记得我经常很喜欢讲的就是人不是从真理看个世界的。人是从你的观点从你的立场从你的颜色从你的世界观从你的价值观来看个世界的。明白我讲什么没有美国由朝到晚都是用他的价值观来看中国的是不是啊！我哋點樣壓制中國啊？因為中國係一個獨裁嘅國家，俾佢咧就經濟發達，俾佢科技發達，對整個地球咧都係毀滅性嘅，對人類咧都係咧就殘害蒼生嘅。美國係咪講呢嘢啊？但係我哋覺得中國人，我哋係中國人覺得你咪傻噶你，你咪黐線噶，講埋啲咁嘅嘢。即係我哋都有我哋嘅發展權噶嘛，係咪？我哋都有我哋嘅生存權。成日話我哋係想做地球嘅老大，你黐線噶？我哋不嬲都係地球嘅老大啦。是過去的一二百年才殘殘地廢廢地嘛，本來就是地球的老大啦，哪個是想做地球的老大，本來就是老大啦，搞埋啲咁嘅廢嘢又不讀歷史，啱唔啱啊？我哋中國人就有我哋嘅立場睇嘢噶嘛，嗱咁所以咧無分別就呢個意思。當我講呢段説話就係從中國人嘅立場嚟講嘢。如果你又唔係中國人，又唔係美國人，你就可以啊喺馬來西亞啦睇到嗰度。啊！馬來西亞嗰、那個、啊、就有個好出名嘅學者咧，就成日反駁西方嘅傳媒。我淨係知道咧，中國五千年來都冇嚟過我哋呢個馬來西亞殖民喎，冇嚟過侵略過馬來西亞喎。我淨係知道咧，就呢個西方裏面強大咗之後，呢百幾二百年裏面咧，就走嚟東方裏面咧係殖民，跟住係侵略，跟住呢個係剝削，呢、這個就歷史嘅真相同埋事實。你由朝到晚講你個中國咧，就係咩侵略侵略，就咁啦，就人哋有咩侵略啊？阿鄭和下西洋嘅時候，我哋唔單止咧就冇仇恨佢，仲起個廟咧去紀念佢，就因為做咗好事嘛。對我哋，如果對我哋有奸人掳掠、燒殺，好似呢個係西方殖民主義者將呢個印第安人咧趕盡殺絕，西班牙人去到墨西哥又係嗰度係搶啊、殺啊、燒啊、搶曬黃金啊，或者係捉曬啲男人做奴隸咁樣。人哋點會起個廟嚟紀念你啊？
有啲常識都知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啲第三者講嘅嘢，咪有啲客觀性，有啲公道咯。所以我哋咧就呢、這個就無分別，就唔好先有咗立場嚟睇個世界。美國絕對係用佢嘅價值觀咧嚟睇個世界，所以中國做乜嘢咧都係威脅論。中國做乜嘢都係獨裁嘅主義嘅，係對世界一種威脅。我哋中國咧就講親都話威你個頭，我哋本來就係威噶啦，唔係而家先至威噶啦。你使唔喺度就係被害妄想症啫，係咪啊？我哋中國人一定係咁講嘅，係咪？我唔係同你美國競爭啊！我哋中國人係讀佛學嘅就知噶，永遠係超越自己，唔係要嚟超越你美國啊！你美國唔使講得神早啊，遲啲都會超越你噶啦。呢個都唔係目標，我哋最緊要自我超越。我哋有咁高嘅文化，咁中國人一定講翻呢套中國文化嘅思想嘅。啊，咁其他第三個國家裏面咧，就係又唔係中國，又唔係美國，呢啲咧就佢就睇到曬兩邊啦。明白未啊？嗱，呢度咧就叫波耶德，波耶嘅成就，一種美好嘅性質就係波耶，一種無分別嘅智慧。嗱，咁呢度咧就嗱留意啊，一講講緊三觀破三或正三至成三德嗰、那個。互相之間嗰個因果關係，同埋互相之間嗰個承先啟後嘅關係，我係咁樣解噶，你要留意啊！因為呢啲係絕對唔容易解噶，好辛苦解噶，好花氣力解噶。雖然我都知道解完之後咧，就出咗去之後，大家都成為空中大師噶啦，不過都係要解噶啦嚇。假觀就是破塵沙惑，就正道種智，就成就解脱得。留意啊，空假中个假字咧，唔系解真假个假吓，解呢一个系设施假借。先讲一个中文嘅名词俾大家听先。我哋有时收到啲请帖咧，就话我哋个画展将假大会堂低座呢个展览厅展览，呢、這个假字知唔知系解咩意思啊？唔系解真假个假。是解咧啊，依贫贫瘠假借是直此同真假冇关噶。我哋中文个假字本来系有呢个意思噶，系依赖佢贫瘠佢。所以呢个假字咧，你唔好解到全部系不真就为之假，唔系呢个意思。当然佢都有个众缘和合咧，有个变化性嗰个意思嘅，但系主要佢。是其中另一個很重要的意思，是指假有個世界是緣起而有，因緣和合而有，這樣的有就不是永恆的自性有，不是永恆不變的有，不是本體論上的永恆不變的有，這種有就是緣起的假有，它是真的有的。我們這裡個課室有冇存在啊？你唔好话俾我听，我发你喺度发紧梦啊！系有嘅，呢、這个有唔系一个永恒不变嘅存在。虽然唔系永恒不变嘅存在，因为个楼会旧，将来会咧系拆卸、会重建或者系不再存在，系有呢个机会噶。100年后、200年后、300年后，系咪？系唔系一个永恒不变嘅存在？但系佢系咪存在啊？绝对系。你唔信咧，你就想。看看穿牆過穿不穿到，如果說是發夢的假有的話，不存在的話是虛幻的，你試一下條柱在你前面，你試一下穿過條柱、啊、不過首先聲明、啊、是你自願的，不是我叫你的，不是一會就是陳老師叫我試的嘛，你不傻傻間間試了之後跟著就說、啊、要求賠償、啊、當然這些講笑的說話，意思就是說呢，因缘和合而有就叫做假有，假是两个意思，当然是真假的假都是其中有这部分的意思，不是一个永恒不变的有，这个都是可以叫做假有。但这个假有呢，它是有贫瘠、有设施、有这个呢是存在的。但今天我特别很花时间解个假字呢，因为现代人呢是对中文的使用呢、它不是真的那么熟悉的，尤其是对古来的古典嗰個意思，我哋而家讀親嗰啲都係唐朝啊、隋朝嗰啲嘢嚟噶嘛，係咪？千幾二千年嘅意思噶嘛，所以要解釋翻咁詳細。個假字咧，唔單止係有真假個假，因為咧佢唔係永恆不變，唔係永恆存在，呢、這個就叫做
都是叫做假的了。另一个意思呢，是一种贫瘠。所以呢，空假中的假字呢，就是它是来自这个龙树的四句偈。龙树的出名呢，就有中论的四句偈，我就没写到出来，用口讲。众因缘生法，我说即是空，亦为是假名，亦是中道义。这个龙树的中论里面呢，就讲因缘那个缘起法呢，缘起的事物就是呢，是就叫做空了。因为缘起是没有自性，没有永恒不变，这个就叫做空了。亦为是假名，它都是一个假名来的。留意假名呢，我再重新解一次呢，不要将它落咗去只是真假个假。假名呢，就是说我们要借助这个语言、文字、名字、概念，将它是表达出来的，是一种的人为地设施出来的假有的名相。这个呢，就借助道德经讲呢，就是无名天地之始，有名万物之母。天地本来就没有语言，没有名相，没有概念，没有名词。有呢，就是我们人为地做出来的，有名万物之母。因为有名，我们有命名，就开始有万物，就所以有猪狗马牛羊风地水火风诸如此类，诸如此类山河大地。因为我们有命名之后，就所以才有万物。无名天地之始，有名万物之母。所以假名，假名呢，是我们施设出来 artificially constructed， 是人为地、人工地建立施设而做出来的语言、文字、概念。所以呢，空假中，个中呢，就叫大家不要偏落于有，亦都不要偏落于空，不要偏落于空，亦都不要偏落于假有，咁保持一个中道，不要偏埋一边，这个就叫中，所以就空假中。龙树的讲解呢，就讲缘起法的 in general sense， 它是一般地概略地讲的，就话缘起法呢，由缘起而生成的事物世界呢，没有永恒不变的，是空的，但它有它的假名。咁我哋唔好偏埋一边，我哋要用中道嚟睇个世界。龙树就咁简单咁样嚟讲，智者大师就唔系啦，就将空假中就定位为三谛，三个独立嘅真实存在嘅真谛，真实存在嘅真理。佢哋三个有独立性，但系又有圆融性，互相包容嘅。咁就叫圆融三体，就智者大师将阿龙树嘅四句偈里面嗰个空假中咧，发展做圆融三体。后面就会再讲噶啦，而家先提一提先，就系讲话即空、即假、即中，佢系要嚟描述存在世界系乜嘢一回事。如果你要真实了解、全面、全方位了解个真实嘅存在世界，你要同时要讲三个即，叫做连三即。即空、即假、即中，存在世界就是空，存在世界就是假，存在世界就是中，简称即空、即假、即中。个即字系解就是，就是空，就是假，就是中。我再特别强调一次，个假唔系净系真假个假，而系讲假有嘅意思。是有存在的，是人为地施设出来的。那背后里面即是说呢，是既然是我们做出来，所以你不要那么执着它，这个不是一个永恒不变的。等于语言、文字、概念是我们创作出来的，所以有时不要那么死、那么实，方便一点，是这个意思。